来，好香啊！还放香薰了是吗？王哥的体香。别，看我给你买一个。好甜呐！哇，谢谢爸爸。哇，还真挺可爱的。我当时每天上班，上午就想送什么礼物，然后下午就下单了。领导，我也有好好工作，我用那个空闲时间想这个问题。出师不利啊！哎呦，哎呀，原来是这样，我怎么不会这招啊？举大旗，你也要举我？是举大旗。我给你买了个礼物，一个可爱的小包。用空调放风筝，挺配的。还真背起来了。哦，我一身鸡皮疙瘩。602全卧虎藏龙，我真不知道。我一直以为我是那虎呢，后边我发现我是那壁虎。羡慕陆可哥，哇，好幸福。不是，为什么你们都这么甜啊？你也会甜的好。三傻，我跟他腿真的站在一起了，卷在一起，你们是？原来看得这么清楚啊！那天晚上他睡得挺着的，我是比曾哥睡得慢了。巨响，那个呼噜巨响，太累了主要是。那你说我脚臭不臭？我看看有个弹幕，他说王哥知道曾哥穿黑袜子脚臭。这个脚臭真的不臭，真的不臭。我今天得回学校，对。已经回学校？对。哎，一定要去吗？哇，你们第一天这么亲密了？很厉害，我觉得杨老师死死的拿捏住了呀。对，你看。啊，我这是我是想今天出去玩一玩的。真的，他眼神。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？怎么办呀，猴哥哥？怎么办？这个是不行的。你这小孙怎么又来和我问？哦，他来找小猴呢。他们应该约好时间了。喝吗？哦，不喝。哦，别吧，我现在真的坐立不安。4个人的电影了，哇，我现在脚趾都抠地了。太有趣了。你看猴儿眼神，猴这个脖子都练灵活了。天气太憨了，这也是名场面。你给吃了？不是，我跟郝运说是曾哥给你做的。我问他，我说你吃了吗？哎，他说你什么时候做了？吃没了。满厨房找，什么都没有。他把你的这这么热乎的吗？他们3个真的很烦哎。那就走吧。完了，该我脚趾抠地了，因为有你世界美怎么还唱起来了呀？因为有你世界美丽。搞笑男的春天也要来。搞笑男的春天要来了。咱们屋谁是搞笑男？咱仨都是吧？没有，你们仨单拎一个都不是，就是合在一起就是了。三傻大闹心动小屋。君姐姐，完了。滑冰啊！他选溜冰场哦。这段是我最不想看的，最不想看的其实是有一期约会。哎，就这圈看没？衣服姐，对，哎，一模一样。我跟你说，所以刘老师滑得很好是吧？对，他说我小时候滑过1次。这个很好学，我说我的运动天赋，我肯定能一下学会。他肯定不是1次就能滑的那样。你们看吧，我不知道他们会剪得多精彩，但我自己都感觉自己有点搞笑的话，就真的挺搞笑的。你看。你看这 BGM 就不太妙。被你发现了滑点，这段太惨了，我自己都感觉自己滑的动作搞笑。你这么说的我好期待啊！我也是，已经不敢眨眼睛了。我是真不会。开始。你别动，没关系。别动。什么直男？一个什么？一步2步，
一步两步，一步两步，四爪牙，四猛鬼三步法。晚安，马克巴克。晚安，马克巴。我一直往后边仰，看不下去了已经。我也不会滑冰，我一次没滑过。我那天快给他笑死了，他一直在笑我，真的。我太像那种动了大手术，腿终于康复了，别人慢慢教我走路的感觉。谢谢。你哥哥是空气啊！太行，咱怎么着？这是个恋综吗？非得我把这变成喜综吗？你哥哥是空气。哇，这个要做成表情包，到时候发群里，发群里。我花多少钱能把这集买下来不放出去？你们确定要播这个吗？就等着接律师函吧。太难了。但是要不要为自己体育天赋证明一下？有啥绝招吗？我会一个俯卧撑，那个展示一下，展示一下的。哇！我拿个垫子，我试一下。我来，还有垫子。哎呀！你看这垫子真的很重要。不行，太重了。这真的很难，这真的很难，这真的很难。不太行。好，为你的运动天赋证明。厉害，七哥。那个刘祖军，你看着点儿。不让你看一看那个第二届嘉宾他们。啊，我看了那个黄仁轩。对，他有43吗？我真43。略胜一筹。我们有尺子吗？我们王总必须挑战一下。挑战一下。我也来量一下。有备而来。咱为自己证明一下，量一下。40。以为我40，我觉得有机会可以跟那个郑轩哥一起学习一下。菜单您看一下，一起看吧，那就。5点，我挺好，多绅士，七哥。满天点4道菜啊！这个给我配乐，咱们就挥之不去。给我这配乐不对，有点傻的，没有忌口吧？这不我觉得挺细心的，怕吃不饱，多点点没毛病，对不对？好吃吗？这个？从现在开始真挺好吃的。5分钟之内谁也别理谁。这是什么操作？我俩当时太饿了，然后我就说：“我说上来，先吃5分钟。”看别人的真开心。好蜜啊！这就是一个妥妥的韩剧，到我那变成乡村爱情了。对，七哥不要。今天我不想让你回去。哇！救命！那就不回去了。小狗，听话小狗，好开心啊！哎呦，我好喜欢这种感觉。那我就不回去了。我不吃，一串可就可以。我也不吃了。我也不吃了。这个要是我肯定你那串我替你吃了。就是你嘴里含一块糖，你就不会紧张。真的吗？因为甜甜的。哦。不用啊，现在我们含着呢。昨天春节是谁做的来着？嚯！太精致了。他想哇，别吧，救命！我真的不行了，救救我！你属于刚给一块糖，咣咣一组大嘴巴子抽的，然后再吃一块，你看甜不甜？哇！
贼好吃。哇，这啥？穿一篮圈做饭了啊！这是叫你吃过一做的饭吗？我没吃啊，我没吃。我也没。我也没吃到呀，我吃到了吗？那鸡蛋哪去了呀？看看。我死前。等我身患绝症那天，我准备挑战一下。以毒攻毒。你吃了。那段让我重新评价一下，好吧？我错了，挺好吃的，挺好吃的啊！你现在记住几个名字？我记住范一兰呀。哇塞！举大旗，我举大旗。我们下周继续心动喽！好想接着看。没看够，因为真的，你感觉自己在里边生活，跟你看上帝视角看真的差好多。我太喜欢上帝视角看东西了，太爽了，前提不看自己。看自己太傻了，看自己简直。太有意思，要不我们把下期也看了吧？下期再见。下期再见，真的非常好看哦。太搞笑了。